Recording in progress. Are you coming to the next session? Are you doing the next session? Okay. No, I'm not. Okay. I need to wrap up. You have a handy cell phone with you, right? Yeah, of course. Just make a photo of that. Okay. And then you know with everyone who's in there with this. That's it. Thank you. Hello. Hello. I'm checking you in his next. Pardon? The main session on security. It's 11:15. Yes, just a sec. Okay. Sorry for the interruption. Okay. Could I please ask everyone to mute the micro now? Oh God! Oh yeah, Anastasia is not. Okay, where is this IT? Eine kommt nicht rein. Ich weiß nicht warum. Guck mal. Die kommt irgendwie hier nicht rein. This meeting is authorized for attendees only. Und das kann es ja eigentlich nicht sein. Und jetzt habe ich halt gesagt, sie soll sich halt da mal als mit dem eigenen Browser irgendwie anklicken. Warte mal, ich muss mal Anastasia anrufen. Ja, das kann schon sein. Manchmal ist wieder Meeting. Echt? Ach cool, ja, wenn ihr das macht, wäre natürlich gut. Ja, also wenn du ein Tweet machst, was weiß ich, du, das ist halt ein Director General, er ist ein Can the captioner please be assigned? Und sich mit unserer Kommunikationsfachkraft setzen sollen, dann kannst du Ja, super. Sorry, ich bin gerade hier wegen dieser Szene. Text und Tweet. Okay, perfekt. Ah ja, unten will ich mal nicht. Ja. Okay, ich setze mich hinten rein. Ne? Okay, danke schön. Anastasia, wo bist du? Hallo? Okay. Anastasia, I just saw you. It worked, right? Can you just... Yeah. Oh, good. Perfect. Thank you. So, hi, nice to see you. Okay, let me just check, because the IT expert or the IT support will make you as co-host that you can also switch on your cameras, and let me just check David Co. I saw here already in the room, so can you just say something, David? Just say hello so I can I just make sure that we can hear you here. Hello, testing, this is David from Singapore. Perfect. Thank you so much. So Anastasia, I had you, and then I'm still waiting for
Testing sound on the Chinese channel. Hello. Testing sound on the Chinese. Okay, thank you.各位早上好，欢迎大家来到我们这次的主要会议，实现安全保安安保和问责制。我是 Suk Jun Dufei， 我是多利项目方咨询专家组成员，我是今天的主持人。首先呢，我想介绍一下我们的今天的嘉宾和主持人。 我们今天呢有 Peggy Hicks， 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委员会办公室主任。在线上呢，我们有 David Cohen， 新加坡网络安全专员兼网络安全局首席执行官。 Abdul Hakim Ajijola。 CFC 网络事件管理和关键基础设施保护工作组主席 Pilasenis， 哥伦比亚卡里斯马基金会，还有 Anastasia Kasakova， 他是公共事务主管。我们相信，我们还有一位参会人，他现在呢还没有办法到，那么。 希望他一会儿能到作为主持人，希望大家，欢迎 APC 的前主席，Arinet Esther Kingson， 好，谢谢我的同事讲，谢谢 Suki， 那我是。 进步性通信协会的主任，但是我觉得我在这里边和这个 APC 协作也承担了一些职责。那么，我刚从这个另一个与网络安全会议相关的主题的会议回来，那么我们想说，谈到安全和问责制，回溯到 IGF 2017年的。 会议当时呢是在日内瓦，我们当时呢是觉得应该以一种人权为导向的方式来处理安全问题。当时呢好像引起了大家的一些激烈的生气的情绪，尤其是与政府相关的人士。 因为这需要处理大量的工作，比如说人权问题和透明度和问责制。然后呢，我们在第二轮这个政府专家的圆桌会议的会谈的时候呢，我们达成了一个共识性的文件。那么那是第二轮的会议，也是这个联合国第一委员会的。 同事们，制作了一份文件。
关于网络能力建设，所以我们今天呢在谈论网络安全的时候，应该着眼于整个社会以人为本的一个方式来进行，认识到多利益相关方的合作方式是我们解决问题的方法，它需要社会全部区域全部领域的人配合，这样才能实现网络空间的安全和稳定。那么我们今天的嘉宾呢非常出色，我看一下自己的手机，感谢各位今天的出席，感谢 Suki 和他的同事们组织了这次会议。我们想先谈一谈网络能力建设。我第一个提给专家组的问题是，我们先请 Peggy 说，然后再请其他的专家组的成员发言。您觉得最重要的里程碑是什么？我指的是网络能力建设当中所取得的里程碑。大家是不是觉得我们现在有一个共同的理解了？您对于网络能力建设的理解是什么？我们的原则是什么？我们也有这个全球性的论坛都谈论了这个话题，但是您是怎么认为的？我们达没达到这样的里程碑，然后您觉得 CCB 到底是什么网络能力建设？好，谢谢。我是 Peggy， 我很高兴能够参加。正如我的同事说到的，我觉得我们能够同意我们取得了一些进展，我指的是在网络问题上面呢，我们看到这个人权已经纳入到这些流程当中，我们在这个 OEWD 当中这个行动规划当中也看到类似的情况，这些工作呢我们都是在几年之前做的。当我们看网络能力建设的时候，我同意这是非常重要的。对于我们来讲，有一个关键的要素要强调，就是参与。很不幸，现在呢这些领域我们还有所欠缺。在探讨网络能力建设的时候，有意义的参与是非常重要的，尤其是对于网络安全的这样的话题。当我们谈论有意义的参与的时候，尤其是以多利相关模式进行的时候，特别是有这个公民社会参与的时候，我们需要以人为本，考虑这些流程对人的影响。通过参与，通过公民社会，我们可以引入人们在网上的体验，来保证这些流程当中我们能了解人们是如何被网络安全问题所影响的。所以我们觉得对于网络能力建设的流程是 这个流程是非常重要的。好，谢谢。 David， 您一直在新加坡网络安全方面的职位上工作，您是怎么认为的？网络能力建设，您是怎么理解的？您是如何感知它的？David， 您静音了吗？我们可以听到您，请继续。太好了，各位下午好，我来自新加坡。关于网络能力建设，我们觉得全球范围内来讲呢，这个领域的范围扩大了，大家都开始慢慢的知道这个话题了，所以这一情况呢有着巨大的变化。由于联合国和 GSE
以及其他这些组织做出的努力，我们已经构建起了一个比较广泛的关于网络能力建设的共识。对于问题的层级的理解，大家可能有的人还没有理解的很全面。我想谈的有一点很关键，我们需要一些指导性的概念。新加坡一直在东盟的范围内以及东南亚的这个区域范围内支持着网络能力建设。去年我们采取了工作来进一步加强这方面的工作，我们有很多的项目，有四个框架来指导这方面工作，有多利益相关方，量化，多领域，模块化。那尤其是在 UNGGE 的这个范畴之内，我们的工作成果是非常有效的。我们需要共同的努力，需要不同领域的人的专业技能。在国家层面内，以及在之外，来够推动这个方面的工作。那在多利相关模式是很重要的，比如说 IGF 它也很重要，把利益相关方纳入进来，因为多方面的人、多方面的技能知识都是我们进行网络能力建设所需要的，所以我们真的需要这个工作呢，是以多利相关的模式来推动。我们也深刻地认识到，网络能力建设是一个双向车道。它是在专业技能、在这个知识方面呢，是有来有往的。也就是说，大家是可以互相学习的，大家都可以为网络能力建设这方面的工作做出贡献。谢谢 David。我想跟进一个问题。关于这四个框架，您刚才提到的，您觉得，有没有哪些机制上的安排？您觉得是我们国家层面所需要的，来应用这个框架？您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我们还没有完全达到这四个支柱，我们要考虑。能力建设是否是处在一个激活的状态，它必须是可测量的。第二呢，就是当我们跟一些国家交谈的时候，有一些方面呢是希望接收到这个网络能力建设，但这是一个长期的流程，所以需要一个模块化的工作。当我们参与这个培训的时候，应该有这种方式能够把所接收到的知识保存下来，所以应该组建在国家内组建一个知识库、信息库。所以我们要确保呢，参与这个培训的官员们学习完了之后呢，能把这些知识带回去，然后转化成行动。不然的话呢，如果这个整个的流程不能走完的话呢，效果就很有限。所以这就包括对培训人员进行培训，然后呢，再把培训人员受训完的培训人员，让他们再去培训其他的受训人员。好，谢谢 David。我觉得这一点很有趣，也就是说，参与和参与的流程是非常务实的工作方式，在网络活动实践当中是很重要的。Mary Peggy， 你刚才也提到了这一点，你提到它应该具有包容性，应该考虑人权。接下来我们是不是可以请Abdul Hakim Ajit Hola， 他是在线上方式参会的，
您是怎么理解网络能力建设的？我们取得了哪些里程碑？如果允许的话呢，我想先撤回来说一些其他的方面。我觉得我们在不同的团体，在我这个语境之下呢，是不同的国家之间应该有这种合适的行为的方式或者监管方式。那我们觉得缺乏这种软性的规章制度。我们看到有一些这个软性的规则，比如说防核不扩散等等的，这些都是比较软性的。那么我们看到有很多的这样的国际的契约和国际的这些规范进入被写成国际法。那么在非洲呢，我们所看到的情况呢，是我们在84年的时候有一个柏林会议。那么这个会议呢，是给我们呢是设定了非洲各个国家的这个边界。那么我们实际上呢，也是觉得非洲是需要有这样的这个互联网的这个新一代的互联网的这个立法和能力建设以及规范的这个建立。那么我们在全球南方关于这个互联网的自由，那么非洲的国家呢也是有共同的这个民主还有信息获取这方面的共识。那么我们是希望能够去确保我们的这些关切的问题不会被忽视。那么我们在建立这个全球的这些互联网的规范的时候呢，我们不应该忽视我们的一些这个想法和一些关切的事项。那么对于非洲来说呢，我们是应该有这个学术界的研究作为我们决策的基础。那么我们需要去支持这个我们的战略的决策者能够更为了解我们所做出的这些决策的这些问题。那么其中的一项工作呢，是关于这个能力建设，帮助我们更好的去了解相关的问题。那么我们应该如何去建立这个能力建设呢？刚才 David 也讲了，我们不可能让每一个人都参与培训，所以呢我们应该如何去在本地进行能力的建设。那么比如说对于每一个人呢，外部的这些能力建设的工作我们应该比如说有10个或者是15个学员去参与。那么我们应该如何去保证这种参与的这个有效性？当然我们的财务的资源也非常有限，这些这个能力建设也是需要钱的。那么我们如何将其转换成我们的资源，特别是能力资源人力资源。好的，非常感谢Talia。那么有请您。那么您是来自公民社会的，尤其是在这个人权和数字权利这方面您有很多的工作经验。那么您对于网络的能力建设有什么样的看法？那么您觉得我们现在已经有什么样的取得了什么样的成绩？好的，非常感谢，非常感谢邀请我来到这次会议。那么实际上呢，我当时接到邀请的时候，那么我们也我当时想呢，我觉得我们也应该这个在这个哥伦比亚开展类似的讨论。那么我们的这个公民社会组织呢也是参与到了这种会议的讨论中。那么包括在联合国的讨论中，那么我们也是希望能够关于在网络安全这方面如何进行能力建设这方面呢，也是做了很多的工作。那么我个人觉得呢，我们需要讲两个非常重要的事情。那么很多年以来呢，我们都是在努力的建设相关的这个网络安全的这个法律和立法。那么在哥伦比亚，那么在过去的5年中呢，我们才开始有公民社会的参与。那么我们的这个政府呢进行了换届，那么在这个时候呢，我们所
缺乏的是相关的这个是由谁来做网络安全这方面的决策。我们现在出现了一些真空。那么我们讲到能力建设的时候呢，我们不知道应该如何进行这样的能力建设，所以呢，这也是我们在哥伦比亚所出现的一些问题。那么我们在这两年呢，也是出现了这样的这个问题，我们需要去进行解决。那么这也是需要我们的这个公民社会的参与。那么作为公民社会呢，我们是参与了全球的关于网络安全的这个讨论，我们也是受益良多。那么我们也了解到我们需要去更好的这个拓展这个公众对于网络安全的这个意识，我们需要去建立地方基层的能力建设，建立更好的这个相关的机构，才能够使我们更好的开展能力建设的工作。好的，非常感谢 Pila。 那么的确呢，我们这里是有翻译，如果您是有需要讲这个西班牙语的话，那么也欢迎您讲西班牙语。好的，我们的最后一位嘉宾呢是 Anastasia。 Anastasia 有请。那么您是来自于私营部门的，有请您给我们介绍一下关于网络的安全的能力建设以及现在所取得的一些这个成绩。好的，非常感谢邀请我来参加今天的会议。那么我是代表业界和这个私营部门的，我们是一个全球的网络安全的企业。那么我们在网络安全的这个能力建设这方面呢，是有很多的经验。那么实际上呢，我们是在全球呢，在这个过去在很多的一些社群来进行投入进行这个网络的能力建设。我们做了很多的一些工作，和我们的不同的这些合作伙伴、这个客户和用户，以及我们的这个社群的立身官方呢，我们和他们进行合作，开展了很多的一些能力建设的工作。我们希望我们的经验是有益的。那么我们首先呢，非常高兴来参加这样的一个会议。在联合国和地区的领域，在过去的几年中呢，我们是和很多的其他的这个相关方进行合作。那么在现在呢，我们是有很多的一些内容和信息所以呢，我们需要对其进行这个一个甄别和指导。那么我们是有这个2000多位的参与者。那么我们实际上呢，有很多的一些我们有2021年的这个报告。那么这个报告中呢，也是说给我们提供很多的一些信息，包括关于这个联合国成员国和这个多利相关方的这样的一个模型。那么我们是希望能够去取得共同的成功。那么我们做了相关的一些研究来给我们提供一些量化和一些这个性质的这量化和质量化的和数量化的一些信息。那么另外一方面呢，我们也是做出了一系列的这个关于网络能力建设的研究。那么我们也是相信呢，这方面的工作也是非常的重要，帮助我们去更好的去理解我们所需要提供的这个网络能力建设的内容是哪些。那么所以呢，但是呢，我们还有不同的一些这个挑战，我们是碰到了很多挑战，比如说是来自于像联合国的一些挑战，比如说我们需要建立一个真正包容性的独立相关方模型。那么也是希望能够建立一个这个更为透明的流程，更为制度化的流程。那么在明年呢，我们是希望能够去有一个这个平行的流程。那么也就是说在这个UNWG OWG 之外呢，我们还需要有一个这个平行的流程。所以也就是说在这个联合国的这个层面上，这是我们所需要的工作。另外在这个国家的层面上呢，我们所缺乏的是像这个在制度上和这个法律上和总体上的这些流程的缺乏。
那么此外呢，我们还有缺少这些像政府和机构之间的这样的一个动力那么他们在这个进行网络的这个能力建设这方面缺乏动力，这也是一个挑战。那么此外呢，我们还需要现在我们是朝着正确的方向进行迈进。那么我们是做了很多的一些倡议，那么我们希望呢这些倡议呢在联合国的层面上包括 OWG 的工作组能够在2025年之前呢一直做出相关的一些工作，帮助我们这个使所有的利益相关方都能够参与。好的，非常感谢。那么这是我们的嘉宾的这个发言的环节就到此结束了。那么我们现在有请这个请您去回答一下一些问题。那么就是说关于像网络安全和这个网络的安全这方面有没有共识，那么有没有共同的这个界定，我们需要有什么样的一些具体的措施。那么对于嘉宾来说呢，你有什么样一些这个看法，那么请介绍自己并且非常简短的回答这个问题。我们对于这个我们所需要的网络安全的能力有哪些。好的，非常感谢非常感谢邀请我回答这个问题。那么我是来自澳大利亚的 Thomas， 那么我研究的方向呢是加密货币以及对于这个网络犯罪的研究。那么我觉得呢对于这个 IGF 的2020年的会议，我们在那里也提出了IGF 的2022年的会议呢对于这个联合国的这个缔约国来说，我们是如何去帮助我们去最大化的实现这个网络攻击的最大化的这个保护。那么比如说像这个联合国，我们如何去帮助我们去最大限度的提高我们对于网络攻击的保护，对于各个国家如何去提高这个网络攻击的保护。那么我不知道我是有些建议。那么我是一个网络安全的一个培训师，那么我想这个听一下大家对这个问题有没有什么建议，我们如何去更最大限度的去实现网络的这个安全，来避免网络的攻击。那么这是我的问题。好的，我们还有一个人在举手，那么有请您。我是 R 机会的 Unity Modit， 那么我的问题是关于能力建设和人力资本的建设。那么我们知道呢我们的青年一代在非洲大多数呢都是生活在农村地区，那么我们如何去最大限度的提高安全，网络安全，在我们确保这个网络的可及性提高之前，如何去确保安全。那么对于很多的人来说呢即便是手机也是比较是一种奢侈品，所以呢我们觉得我们在这个提高可及性的前提下，我们如何去提高这个网络的安全。好的，非常感谢。对于我们决定是应该先提高这个可及性还是安全性，还是说我们先提高安全性再提高可及性，那么这是的确是有一个先后顺序的问题。那么我觉得您所提出的可能并不是一个问题，可能是一个建议。那么建议我们所碰到的一些具体的问题，包括像问责制的问题，各个国家的问责制的问题，那么国家可能有一些不负责任的行为对他们的问责制。那么 Mocha Biva 跟我们讲到了我们应该去建立一个这个国际上关于这个网络安全的有约束力的这样的一个协议。那么对于全球的这个数字的平台应该建立相关的这个一个国际上面的全球的一个平台一个框架，避免这个非法的信息以及竞争法的建设。好的，我是来自突尼西亚的代表，那么想问关于在公平性
公平性，我们应该是没有听到您的声音，没听到您的问题，听得不太清楚。我们应该。那么关于这些技术这方面的问题，包括公平性，那么是和我们的这个互联网的安全是非常息息相关的。那么包括这个技术的安全以及规范，那么这是一个问题。那么另外一个问题呢，是大家经常会问到的是关于网络安全和网络犯罪之间的关系，那么以及国际的这个网络安全，那么这也是联合国非常关注的问题。那么我觉得呢，我的这个经验就是越来越难，要把这两个话题分开来是越来越困难。那么所以我想请大家去讲一下这个网络安全和网络犯罪之间的关系。好的，非常感谢您所提出的问题。那么我觉得呢，很多的一些问题呢是关于我们现在呢是不是解决关于网络安全的问题，是不是按照正确的方向正确的顺序那么在国家还是在国际的层面上来解决这些问题。那么我也是非常同意刚才您所说的关于不同的话题，有关网络安全、网络犯罪和数字政策之间的话题的融合。那么这些话题呢的确是有很多的一些重复的地方那么我觉得呢，回答您的问题，我们所做的工作呢是最终的，我们的确是需要在所有的层面上都去解决，共同的解决这些上述的问题。那么在国家和国际的层面上都是如此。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呢，全球的流程是可以参与进来的，可以参与讨论的，这包括 OEWG 以及联合国的这个层面，还有联合国对这个网络安全方面的所做出的贡献。那么从人权这个角度呢，我们应该需要去了解这方面的讨论，而且要了解哪些是真正的挑战。而且我还要澄清一点，就是有一个挑战，就是人权的这个角度。那么在这个角度我们需要进行探讨网络安全、网络犯罪，它实际上对于人权的维护者、捍卫者来说是一个双刃剑。因为这些人权捍卫者、新闻工作者，他们实际上也处在这个攻击之下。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就要特别的研究一些更重要的数字安全的工具比如说使用这个相应的软件，并且要与联合国人权理事会进行合作。当然了，我们也需要给到公民社会这个空间，让他们也能够有意义的参与到这些流程中来。那么有关监控这一块呢，以及间谍软件这一块呢，我认为我们需要查看的一个现实就是我们没有对这个部分呢进行正妥善的控制。现实就是这些像 Pegasus 这种样的工具，我们要妥善的应用它们，而且我们还要采取更多的措施，比如说要采取更加透明的措施来使用这些工具。我们还呼吁在国内和国际的层面上签署备忘录，来共同的加强这种监管的系统从而来管理和控制间谍软件。另外呢，在国际的层面上，我们还需要探讨我们怎样能够更好的进行国际的这个出口的控制。 David， 我想问您一下Peggy 刚刚所说的这一点，那就是确保在这一块要有很好的监管措施来防止人权虐待或者是滥用人权。那么在这一块我们要怎样去确定我们的相关的规则和标准呢？ David 有请。 David Cole 发言。非常感谢大家刚刚所说的，无论是全球对话，还是技术，还是规范，还是安全，还是犯罪等等，这些
都是非常重要的问题，而且也是我们所面临的，全球所面临的这些挑战。那么在联合国的流程中呢，我们要好几个委员会都在探讨这些内容，那么有关解决方案呢，我们则需要把它区别开来，因为针对网络安全、网络犯罪等等这些事物都有不同的解决方案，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我们需要政府他们能够参与进来，其他的利益攸关方也需要参与进来。我们需要让所有的利益攸关方参与进来，构建一个整体性的解决方案。那么很多内容需要在国际层面上进行一个探讨，比如说多利益相关方的这样一个行为。那么对于一般人员来说，不论是非洲的公民还是其他的地区的人民，他们则需要更多的理解网络犯罪和网络安全的问题。那么我想说，总体上来说，大家对这些问题都有一个总体的看法，但是各个国家各个区域的情况是不一样的，因为这些犯罪分子他们来自于全球各地，而不是来自于某一个具体的国家。还有很多情况，这些犯罪是通过加密货币来实现的，所以这个问题并不是一个单一的问题，而是一个整体的问题。它不是某一个国家的问题，而是一个国际的问题。那么在这个过程中，犯罪的动机啊，犯罪的活动呢，所有这些问题它都是跨境的，因此我们需要在构建一个监督监控的这样一个机制的过程中呢，也需要采取一个全球的这样一个视野来构建我们的设施机制和系统，这将会更好的能够控制这些工作和努力，从而来从一个整体的角度来应对网络犯罪和网络安全问题。那这毫无疑问，这是需要国际的努力。那么有关规则规范，那么在这一块呢，需要是具有约束性的和非约束性的，因为在这一块呢，我们需要同各国进行交流，来看看哪些方面应该是具有法律约束性的，但是我们也需要一些不具法律约束性的一些规则和规定。那么刚刚肯尼亚同事谈及了一点，他就说因为尽管我们大家都遵守十戒，但十戒它并不是一个具有法律约束性的这样一个法约，它是指的说一个负有责任的人他需要遵守十戒，但不论你是一个个人还是一个国家还是一个区域，所以我想说在我们确定这个规则和规范的过程中，也要有这个不具法律约束性的法律和规则被纳入进来。那么还有一位同事也谈及有关这个安全这个问题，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因为在他谈及的这一块呢，也是碰到类似的问题，有很多人愿意连上网，那么数字化给我们带来了巨大的变化，给到了我们信息，给到了我们教育。那很多国家都愿意积极的参与进来，但是我们又怎样确保在所有这些活动中的安全呢？因为如果有新的成员进来的话，那么我们就会有超过6亿的人，他们面临着这样一个网络犯罪。因此我觉得这也是我们所要面临的一个问题。网络安全它是我们所需要做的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因为我们要确保所有上网的人是安全的，我们要需要确保他们有一个安全的连接。那
我再想举个例子，我们在城市中，我们要为公民提供水源，那么我们要为他们提供净化的水。所以，那么实际上这个我们给他提供净化后的这个水源，给所有的公民提供净化后的水源，已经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是一个基本的要求了。所以对于网络安全这一块也是如此，我们要确保新成员，不论他们是先加入网络还是后加入网络，他们在访问网络的时候呢，就应该已经能够访问到一个安全的网络了。通过这种方式的话，人们都可以安全的、可靠的访问网络，这是我们所需要解决的。所以网络安全不应该是一个可选性的这样一个条件，我们要确保网络安全，就像我们城市向人民提供自来水一样，都已经是净化的了，安全的这样一个环境。非常感谢 David， 我同意您的看法，但是我们也要谨慎，那就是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一定要确保权威机构不应该能够决定哪些是安全的内容，哪些是不安全的内容，只要是能确保这一点，那就是可以的。的确，您刚才也谈到了这些规范的具有法律约束性和不具有法律约束性，我们也同意您的看法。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也是非常重视人权，这也是一个重要的理由，因为在我们提供这样一个网络的过程中，我们一定要遵守人权，因为在非洲我们一直都在向非洲提供这种尊重人权的这些法律和标准，因为这些人权的这些问题呢，它是一些基本人权，那么在现实世界也有，在虚拟世界也有，所以实际上我们不需要创造新的规范，而是说把这些现实的这些人权的原则把它给运用到网络空间中去。您刚刚谈及了这个安全的联络性，那我在这里想加上包容性，因为在这个过程中，我们要确保边缘人群和偏远的人群都能够加入进来。也就是说，当我们确保有这个连接的时候呢，也一定要确保这个连接的包容性和安全性，而防止网络被突然的给关闭。谢谢，谢谢 Peggy， 谢谢 David。 Abdul， 有请，您对这个问题有什么样的看法呢？那么有关第一个问题，保护人们不受网络攻击的影响，我想说，首先我们需要考虑一个价值链的问题，我们需要有网络卫生，在这样一个基础上，然后构建网络文化。那么有关第二点，扩大网络安全，我们必须要在治理这一块呢，鼓励人们的言论自由。但是还有很多人说，在这个过程中我们需要有言论的自由，但是呢，我同意 Peggy 和 David 的说法，因为使用和安全实际上是携手并进的。比如说，如果我们有水，但是这个水是脏的话，它也是不能用的，所以我们必须要启用一些倡议，促进良好治理，让公营机构和私营机构都共同的参与进来，构建这样一个架构，特别是在网络安全和网络部门这一块，以及数据的管理这一块，我们要找到方式来保护数据的主权。那么有关问责，国家的问责呢，那我想说，在网络这一块，这个领域它的变化是非常迅速的，因此国内和国际法的这个
编制呢实际上是比较滞后的，而且执法人员他们实际上所依赖的依据的法律，他们没有办法完全的应对整个网络的快速变化，所以我们需要确保这一点要弥补一个鸿沟。第二点呢，就是我们要对网络有一个信赖的连接，因为网络它是一个具有复原力的有价值的资源，我们要确保互联网是随时都能够登上的。另外最后呢，就是我们要加强对话，因为所有这一切都它的核心是人，它实际上是人怎样去使用和处理技术的一个问题。因此在这里我们要谈及人、流程和技术。那么在非洲呢，我们的确需要做很多的工作，我们要消散这些迷思，破除这些迷思，因为网络安全它并不是一个非洲所需要解决的一个问题。我们在非洲地区首要要解决的问题就是扩大网络的覆盖面。那很多国家他们很担心这一点，很多国家担心自己的国民获得了很多知识，他们或获得错误的信息、假新闻等等。那我要问呢，就是谁来做这样的决定呢？谁来做这样的评判呢？非常感谢 Anastasia 请发言。非常感谢，我们想解决想应对第一个问题，就是我想说第一点就是教育，对用户的教育，相关用户的教育，外交官还有行业从业者的教育，他们要了解互联网的法律。在前面的发言人呢都已经提到了，我们希望将更多的专业知识带进来，因为我们有多元的社群，有外交官，有来自不同社群的代表，让不同的利益相关方呢能够了解，去学习相关的知识。第三点呢，就是合作。网络安全的确是需要团队的努力。在当前的气候政治环境下，我们看到很多地缘政治的冲突，我们仍然需要让社群在团结起来去应对所发生的网络犯罪、网络事件、网络威胁。这些网络犯罪、网络事件是不尊重国家的边界线的，所以我们必须要合作。有的犯罪分子呢，他可能一开始的时候针对的是一个限定的群体作为他的目标，受害者，但很快呢，他就会扩大范围。我们需要让这些事件、紧急事件响应者和技术群体呢及时的做出回应。我也想简单的说一下有关人权的问题。我赞同其他人员所讲的，从技术的角度，我们要把重点放在互操作性上，而且进一步的去从刑事、从法律和商务的不同的维度去打击网络犯罪。非常感谢 Anastasia。
David 也提到了我们要有一个全面的做法，我觉得这一点我们是有共识的，但是问题在于如何加以实施呢？Abdul 和我本人参与了一个今年初期召开的活动，就是要确定我们非洲网络能力建设的重点是什么。那在国际的进程当中呢，我们在国家的层面，我们要对紧急情况和网络的威胁做出响应，而且在更大的系统呢，我们也需要有共同的协调。有一个具体的挑战我们需要应对，就是在国家层面和全球层面都要采用一个全面的做法。我们要推出多利相关方的过程，目的呢就是将非国家行为体能够参与进来。新加坡的代表也谈到我们在联合国的相关流程当中呢，我们要开辟出一个空间让非国家行为体能够参与对话，但这样还不够。这一点呢，我认为在国家层面也是一样的。那我们如何去应对这个挑战呢？特别是将全面的参与式的一个过程机制化，让非国家行为体也能够参与进来。非常感谢您提出来的问题。我们的确需要做两点，一方面我们需要建立共识。为什么这一点很重要？一旦大家认识到它的重要性呢，我们就能够确保它得以实施。所以为什么多利相关方的过程让大家都坐下来就能给我们带来更好的成果？不是说像 David 所讲的这是一个选项，大家有权利去参与，能够参与到政策对话当中，因为这些政策影响到所有人的生活。那一旦大家坐下来讨论，我们可以共同的去找到一个更有效的解决方案。第二点，就是要识别存在哪些障碍。如果没有做到，我们就要去从建设性的角度来看存在哪些障碍，怎么去应对。政治因素不应当成为一个障碍。有的时候我们有个感受，公民社会非常的持批评的态度，而且他们不是特别发挥有用的这样的作用。我们知道在现实当中呢，他们能够带来很多的知识和经验是非常有帮助的，所以我希望能够有一个更加开放的态度。为什么公民社会在参与对话过程当中实际上是可以发挥重要作用的？所以呢，我们要看一下认证的过程、资源的问题，以及让大家都开放心态。在另一方面，我们要确保所有的参与者都是在安全的环境下参与对话的。要知道我们不会用监测的工具、间谍软件来对公民社会在参与过程当中让他们会觉得有不良的后果。非常感谢 David， 请发表一下你的观点。非常感谢，我赞同其他发言人所讲的。我们有一个开放成员的工作组，新加坡很荣幸是作为一个牵头的单位。我们在当前的紧张的地缘政治的局势下，我们仍然非常的努力向前推进，希望呢能够提升包容性，以及在网络空间去提升互操作性。
像联合国一样呢，它必须是一个开放性的平台，任何国家无论大小都能够平等的参与。如果我们有一个多例相关方参与的模型，这样的一个模式，我们的大使呢也在想办法去参与协调。那从一周之后呢，我们会有一个非正式的 OEWG 的会议，它的设计也是作为多例相关方的一个模式的会议，它让认证的非国家行为体参与。那有一些的机构可能还没有满足所设置的条件，但是在未来我相信会有更多的机构得到这样的认证。我想说独立相关方的模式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政府它不可能垄断所有的想法和技术，不能垄断所有跟网络相关的想法技术，也没有办法完全由政府去应对网络安全的问题，所以我们需要其他的行为体，而且我们还要从财务经济的角度去考虑，所有这些它都要求我们要抓住机会，并且使我们的对会使我们的对话呢能够持续的按照多利益相关方的模式来进行。好的，非常感谢 David Pilla， 你发现呢参与到这样的进程，从非国家行为体的角度您发现有什么样的困难呢？非常感谢，我会讲西语。我相信有几个层面需要考虑，在这些论坛当中，公民社会的参与，这些是多例相关方的论坛非常重要。当我们参与的时候，我们必须对公民社会进行能力建设。我们已经工作了很长时间，希望在网络安全的议题上参与对话，但是没有这样的关系，如果不同的利益相关方都不能够全部参加，如果只有政府的话，那我们的机会也是比较有限的。在最近的讨论当中，我们创造了条件让更多的利益相关方群体参与，这也很不容易，因为我们缺乏信息，也很难持续的跟进。在利益相关方参与的过程当中，我们认为更多的行为者能够参与到对话当中，目前的局势不是这样的，这是在国家层面是这样。如果我们谈到国际的层面，我们同样也有参与的问题。我们认为国际层面是更加开放的，更多更加的欢迎其他的利益相关方，但事实有的时候并非如此，有的时候存在技术上的障碍，有的时候我们考虑到法规的问题，还有提议的法案。当
这些工作开始的时候，很多人不了解技术发挥什么样的作用，所以我们很难制定，非常，适合，现实的法规。所以我们想要治理良好的法规。除此之外，我们不应当仅仅依赖于自我的法规监管，公司处在安全的环境中，我们需要监管，这些监管的法规是由国家议会通过的，因为在网络的攻击很多是跨境的攻击，我们需要相关的法规去应对这样的跨境的网上犯罪，它会影响到社会上，最脆弱的群体。当我们谈到互联互通，我们看到很多情况下，在网络上充斥着错误信息、虚假信息和假新闻。这些都是我们需要去应对的障碍，我们需要找到有创造性的解决方案。在多例相关方讨论的论坛当中，让我们可以分享不同的意见。我们需要听取公民社会的意见，让我们可以以一种基于人权的方式来实现这方面的工作，并且允许它得以发展。好，感谢你的发言。所以，您怎么看非多利相关方的参与，区域和全球层面？那我也想讲一下，就是为什么多利相关是需要的。那我们持续的创新是基于研发的，那么我们需要不同方面的参与，因为这方面的工作是需要投资的，但是这又与各个不同司行管辖区的情况是相联系的。我们需要达到解决方案，但是公共领域呢是有力量来影响这个区国家层面和次国家层面的司法管辖区的。那在这种情况下，你要考虑多边伙伴，比如说世界银行的这个例子，他们就可以协助这个不同的国家的基础设施的建设。那同样的还有技术方面的组分需要考虑，当然呢还这些工作也为我们带来机遇。在能力建设的时候，我们必须要专注于三件事。一就是治理，不仅仅我指的不仅仅是政府，这需要公民社会的参与，因为公民社会可以很有效的让治理相关的事情具有这个问责制的保障。另外呢还有创新者，另外我们还要看到这方面的工作对于社会和社群来讲意味着什么。那我们还要考虑相互依存的关系，要尽可能的降低有这些问题所带来的负面的影响。另外呢在全球南方的合作方面，我们也要注意我们到底需要的是什么。在筹资方面要有足够的资金来确保持续的不间断的参与，这对于全球南方是一个重要的问题。
要扩展执行，我们不能看到这个机制上面的一些故障或者是失效来影响全局，我们需要在他们的关系方面呢更好的进行处理。在非洲方面，我们要把自己的关于网络安全的这个哲学策略和实施的观念与大家进行沟通，谢谢。我们的同事也讲到非洲在网络安全方面呢有很独特的情况，那么当然 IGF 是一个很好的平台，联合国也有很多的跨区域的平台，比如说 OEWG 等等，可以让我们在这方面来协调。另外呢，我们还没有得到授信，那么我还得到授权，我们非常希望后续的工作可以在一个正式的平台上面展开。对于清晰的治理， Abdu 刚才也谈到所有的利益相关方都应该对此工作进行贡献，还包括其他的方面。我们确实也看到我们的组织机构是支持治理的。另外呢，供应链层面还有各个与之相关的方面都需要进行这个流程，所以都需要清晰的治理。所以刚才 Peggy 也讲到， Abdu 刚才也强调过，我们要有一个共同的价值观，将那些无利益相关方的人呢，他们其实也需要参与。我们经常用多利益相关方这个词，所以但是我们也要反过来考虑问题。那最后呢，我想请后面的这位发言这位朋友请进行自我介绍，简短的提问。好，你好，我会很简短的说的。那我也想给专家组提问，那想要邀请企业界或私营界的代表参加这个网络安全这方面的探讨，就 AFFC 等等，还有西欧的政府。我的问题是，你们为什么没有进行披露当你们进行介绍这些公司的时候？我来回应。我们现在在场的嘉宾并不是他们各自政府的代表，他们来自于不同的利益相关方团体，但是在这里开会的时候他们是个人的身份，也就是说IGF 与目前的这个国际流程是不一样的。我谈的是个人，他们也不代表他们的公司，他们来到这里身份是专家和来自多利益相关方团体的人。好，下一位请讲。您好，我是非洲安全联盟的代表。那大家都说过网络安全是一个这个非常重要的话题，因为
CEA 有一个报告是关于网络安全发展的，是在第四轮工业革命的一份报告，大约有拉丁美洲有 66%， 亚洲有 60%， 他们呢是代表着 82%。 那阿布杜刚才也说过，说到了这个话题。那对于网络安全的措施，我觉得我们应该收集信息，所以这是这个进行统计方面的人士应该考虑的问题。最后呢，昨天有一个指导性的文件是 NUNECA 发布的。那我们已经有了一个框架，是不是我们可以对其进行审核，由这个委员会进行审核。最后呢，我想强调网络安全管理，我们需要考虑应该做什么，所以这就是我想提的意见。好的，我们一会儿会谈到执行的问题的。我们还有线上的问题，能不能在请您发言之前先看一下线上的问题。好，我们觉得已经触及了一些这个网上的问题，比如说财务资源以及能力建设需要什么样的要素。另外比如说这个社交媒体平台脸谱网也参与进来，那么这本身就体现出来把所有的人聚在桌上进行探讨是多么的重要。大家好，你好。好，现在房间当中好像有人要发言。我举手，我能发言吗？抱歉，因为我们虚拟会议有时候会有一些让人困惑。我们这里的规则是要提问的话请在聊天框当中输入问题，而不是直接打开麦克风。我们在此之前已经向所有的参会人在 Zoom 当中解释了提问规则。谢谢，谢谢 Zuki 那边的先生。我叫 Mark Alden， 我是来自德国互联网协会。我想我们所有提到这些流程我想要探讨的是，只要政府能够预防这个法律部门的监管更新其原因，我们觉得在这个软件方面能够提供更高质量的制品。如果这样的话，可能生活就会容易很多。我觉得这是非常非常好的意见。我们刚才也谈到治理和技术还有创新都是非常重要，我们应该让政府保持一个问责的态度，让他们处在一个问责制的制约当中。好，一二三，然后回到您，谢谢。我是来自互联网协会，吉尔吉斯坦。那在发展中国家，我们应该用人们听得懂的语言，特别是在农村地区，我们可能可以这个来用讲故事的方式来解释网络安全，
以及其所带来的威胁。第二呢，就是在议程这个方面，在发展中国家我们建立了一个帮助基地，或者说帮助站，这样呢这个女性或者女童呢，她觉得到这边去寻求帮助呢会觉得更安全。另外呢，我们也鼓励他们来申请我们所提供的一些这个工作呢，所以我们觉得性别的问题在这当中也很重要。谢谢你提到参与和包容性是非常重要的，我们在处理问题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一点。谢谢。我叫穆罕提，来自突尼斯，非常高兴听取各位关于网络安全方面的有用的见解。我提一个问题，因为我们是第十七次IGF 年会了，我们而且是在非洲国家举办的。在上一次的这个网络安全报告当中，我们看到这个非洲地区呢是最受到网络安全影响的一个区域和网络犯罪影响的区域。所以我想问IGF 或者联合国他们能为非洲区域做点什么来应对这个网络犯罪，比如说用一些框架等等。那么我们现在的时间已经非常有限了，我就不在这儿回答您的问题了。我们今天时间好了，请下一位先生。那么我是来自于格鲁吉亚，那么非常感谢各位嘉宾给我们做的非常有趣的讨论和互动。那么我想说的呢，是我们这里呢是有很多的这个研究机构还有教育机构，那么我们觉得呢在这里呢对于国家的策略来说也都是得到了反应，将这些研究成果进行了反应。那么所以呢对于我们的学术界来说，我们学术界对于教育对于这个政策的制定的建议来说都是非常有重要的这个角色的。所以呢我想强调的是学术界不是一个不可小觑的力量，我们不能够忽视学术界。那么学术界呢是有非常有才华的一些人士和研究者帮助我们去解决技术和政策的问题。好的，非常感谢。那么我们也是非常高兴非常荣幸请到这个学术机构和研究人员能够帮助我们，不仅是培训进行学习培训网络安全的专家的培训，另外一方面呢也是能做很多的一些像包括我们的这个解决方案的制定，还有帮助我们去应对网络攻击这样的问题。那么所以很多的一些方案呢都是来自于学术界的。好的，我们现在Abdullah您能不能回答一下这个关于来自于突尼斯的这位先生所提的这个问题，也就是说这个包括像 IGF 和其他的国际的机构能够做什么样的一些工作来这个帮助我们解决现在非洲的这个网络袭击网络打击的这个问题。那么最后呢我们想说一下这个问题，您可以会后就去回答。那么我想最后呢总结一下，我想说我们需要有一个多例相关方的模型，我们需要有一个综合性的方式，我们需要采取这个责任，负起责任，我们需要进行合作。那么这是我们的一个这个共识。那么包括一些像人权和治理还有透明度都应该成为我们的网络安全中非常重要的环节。那么最终呢我想要求各位提出一个这个建议，每个人提出一个建议。好的，有请 Peggy。 好的非常感谢各位我们的讨论，那么非常感谢各位嘉宾的这个贡献，那么问题也是提得非常好。那么我想在
跟进一下关于在基层在地方的层面上我们应该如何去这个因地制宜的去执行相关的一些解决方案来帮助我们解决相关的一些问题。那么我也非常感谢刚才有人提出了一个问题，关于像社交媒体社交媒体公司那么能够做什么样的一些工作来帮助我们解决相关的问题。那么语言也是非常重要的，那么关于这个人权，关于这个联合国人权的这个原则企业和人权的原则来说呢对这个原则的实施和执行，语言也非常重要的。那么我们需要去了解，那么所有的这些商业活动呢对于人权有什么样的影响，那么如果有任何的风险的话，这风险必须要得到解决。那么所有的这些社交媒体的企业呢都说他们希望能够进行因地制宜，能够去符合这个联合国对于人权的原则。那么各个国家的政府呢也是有相关的责任来进行企业的监管，来确保这些企业都能够去履行其关于人权的责任。那么我觉得这是使我们的这个企业界呢能够更多的更好的参与到我们的这个相关的工作中。那么另外一方面呢这个我也听到了在这个学术界这方面呢也提出了一些建议，那么我们也是希望能够把学术界融入到我们的讨论中，那么也是非常重要的。那么此外呢刚才我讲到了有些我们所做的一些工作，那么各个国家所做的工作解决网络安全和网络这个犯罪的这些问题，那么有意无意的这个影响到了一些不该影响到的人，比如说像人权的活动家，还有一些人权的活动家，还有一些记者，他们也受到了影响，受到了这些国家的这个对于网络犯罪的打击的这个影响，不应该的影响。那么所以呢我觉得这些特殊的这些群体啊，包括像人权卫士和这个记者这样的人，他们不应该受到各个国家的这个干预的影响。所以呢我们需要有更多的这个自下，我们底线是我们需要去确保我们能够去参与到这个我们共同的目标中和工作中，我们需要去提供一些这个连接性和资源还有机会，那么是我们能够通过能力建设来解决相关的问题。好的，非常感谢，我是 Anastasia。 那么非常感谢，那么我也想以您所说的这样的一个讲话的精神为结束。那么我们的多利相关方呢应该去给我们进行贡献，因为他们是有能力有技术能够帮助我们去提高这个效率。那么包括在这个网络安全这方面呢，我们也是希望能够去在网络空间中去解决，包括从这个我们并不是某一个国家或者某一个这个组织就能够解决所有的问题，所以呢我们必须要有一个全球的这个方式，有一个全球的共识才能够去共同去解决这个网络安全的问题，所以我们是需要有相关的利益相关方的合作。谢谢。好的，非常感谢 Anastasia 的总结，那么有请 David 给我们总结几句。好的，非常感谢主持人。那么我想重复您刚才所说的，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会议。那么关于实施这方面呢，我是想强调的，那么关于实施和人是非常重要的，那么我也是非常这个喜欢听到这个吉尔吉斯斯坦的这位先生所讲的，也就是说我们需要去以当地人喜闻乐见的语言和形式和他们进行沟通。那么我们在跟当地的居民沟通的时候呢，我们需要去非常的亲民，使用他们的语言，比如说使用他们熟悉的一些故事去进行公众的沟通。那么比如说像在使用这个网络安全的一些应用的时候，也是需要注意到这个当地的文化和习俗。那么的确呢我们公众的意识是非常重要的，那么公众的意识和宣传并不一定是采纳。那么首先就是说我们有些人认为在互联网空间呢是有些威胁，
所以我们就在这方面呢，我们也就是说我们提高了公众的意识，使他们意识到了这些互联网的安全的威胁。所以呢我们通过这样的这个意识，所以有些情况下我们的这个意识是非常的高，但是我们实际上采取的这个执行的行动却不够，那么我们会有这样的一个差距。那么所以最后一点呢，我觉得我们是缺少相关的一些理解，那么人们呢对于一些技术并没有深入的了解，对这个威胁呢并没有深入的了解，那么也不知道我们的技术如何去帮助我们去应对相关的威胁，那么他们对于这些技术和他对他们的这个权利和隐私有什么样的影响那么这是一个很大的挑战，也就是说我们缺少这方面的一些认识和理解。那么来自于德国的这位先生呢说，我们应该要使政府去敦促企业去开发出更好的一些产品，那么我觉得这是个正确的方向。那么我们应该要使这个数字的技术更加的好用，那么帮助我们去提高网络的安全，更加的这个符合我们的常识。那么最后的一点呢是，我们实际上呢是出现了一些市场的失灵的情况，那么我们是希望有数字的产品和这个技术，但是呢我们却没有就是看到这些技术和产品以一种非常安全的形式被这个交付给用户手中。所以呢我们的这个企业政府和公民社会所有的这些利益相关方都需要去提高大家的这个意识，使我们更好的去了解相关的一些机会那么是更好的利用技术去帮助我们去这个提供更好的一些产品来以安全的形式交付给用户。好的，非常感谢 David 给我们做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总结。那么 Kilaf 有请。那么在这里呢，我是 Pella， 我想再简单的说几句。那么这里呢是要做的是关于互联网的安全，网络安全。那么在安全这方面呢，我觉得对于每个人的影响是不一样的。那么我们是有些数字的安全的风险呢，可能是更多的聚集于女性，所以呢我们所建立的这个标准呢，我们的讨论的这些标准，我们是需要去考虑到，充分考虑到这些不同人群所面临的不同的数字风险。那么学术界呢也是进行了很多的一些研究和建议，但是呢我们还是需要这个向互联网安全的一些当地的这些机构帮助我们能够去实施相关的一些政策。那么我们现在呢有一些互联网的这个监控的技术，那么在很多的国家呢没有相关的立法，那么在很多的一些国家和地区进行这个对于这互联网的这个监控本身的没有很好的一个这个管理，所以或者说监管，所以我们应该需要有这个全球性的和地方性的这个努力来做相关的工作。好，也有请 Abdullah， 那么请有请 Abdullah 再给我们总结几句。好的，非常感谢。那么我们的问题是，我们的 IGF 的论坛和国际社会如何去帮助非洲。那么我这里呢是没有一个特别明确的答案。那么我觉得非洲应该怎么做呢？首先第一个是它需要去建立一个这个中小微企业持续的这个中小微企业，帮助我们去这个提高这个网络安全。那么到2023到2025年呢，
那么我们的非洲的这个市场价值会达到在40亿到50亿美金之间。那么所以呢，在网络安全的这个市场呢是会达到这个150亿到170亿美金，在未来的15年。所以呢，对于我们的突尼斯有什么样的一些机会？那么有百分之多少的市场呢是属于突尼斯的？那么我们可以如何实施我们的这个网络安全创造价值啊，不是说创造成本。所以呢，我觉得呢，这是一个这个市场呢，对于我们来说是会创造外汇呢，还是实施我们丢失外汇？那么它是不是会给我们带来一些财富造富的机会，给政府呢创造更多的一些税收呢？所以我们需要去考虑这个网络安全的价值链。那么我相信呢，是我们需要去找到更好的一些人才，去打败那些不良的主体。所以到2022年，也就是今年，我们有一个研究发现，全球呢是有这个360万的网络安全工程师的缺口。那么所以这个缺口也意味着机会。那么我们有很多的一些这个年轻的非洲人，尤其是在撒哈拉沙漠以南的地区，那么这些青年呢，在他们在到别的地方去打工，到欧洲打工，他们成为了二等公民。那么我们他们不断的给非洲寄钱，但是呢，我们可以创造本地的机会，那么使他们能够在本地去本地去工作，找到工作。那么而并不是说让他们去将不同的其他的国家的货币花在本国。我们必须要帮助那些欠服务地区的人民，因为他们才是我们的未来，才是非洲的未来。非常感谢所有的同事，我看到还有一些参会人。那我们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将使用全球数字契约以及联合国的流程，去找到一种方式和原则，和达成共识，采取一种整体的方案去应对网络安全。那么我还想强调几点，因为我们的嘉宾都今天谈及了一些非常重要的点。那么 David 刚刚指出了目前对这一块的意识还不够，我们还需要把这个意识推进到采纳的这个角度。那么我还认为呢，还有一点也是很重要的，就是理解这样一个多利益相关方的模型，合作的模型。因为我们要了解，在这个利益相关方，在各个利益相关方，他们在这个生态系统中都扮演着不同的角色。那么最后呢，就是这个问题的所有人，因为网络安全和它实际上涉及到的是每一个人，每一个互联网的用户都应该有权能够参与我们的这个做法，我们的这个实践。那么只有这个样子，我们才能够实现透明度，实现良好治理，实现相互尊重，尊重人权，尊重信息和交流。那么这个系统呢，必须要是安全的，而且是可持续性的。感谢我们的嘉宾Suki Mac 成员，还有本届会议的主办人员。感谢所有的尊敬的嘉宾，感谢所有的参会人员，再见。